想我车子买才28万，修都修了33万多，他不告知我的情况下，他把车子给我修了，那么已经造成既成事实，修理了以后，我是不是就只能接受这个现实了？女子把爱车放 4S 店修理，谁想到购车花了28万，修理费却要33万，这修车钱比买辆新车还要贵5万块。女子吓得都不敢去取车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小陈说自己这车刚买没多久，只是在一次下班回家途中发生了车祸，不幸与一辆大货车追尾，车子的头部受损较为严重，整个引擎盖都掀起来了。小陈需要承担这起事故的全部责任，因为是新车，还在质保期内。小陈第一时间就联系了 4S 店和保险公司，受损的车子也被拉回了店里。小陈在签了一份授权书后就回家了。打那次之后，有一段时间都杳无音信。得过了好几个月，4S 店突然发来信息，说小陈的车已经修好了，让小陈找时间来取车。车修好了，本来是件喜事，但小陈却开心不起来，因为这车的修理费居然高达33万。一听这话，小陈坐不住了，他质问起工作人员，尽管车祸后车头受损严重，但大部分都是好的，发动机也没有受损，这修理费怎么就这么高呢？小陈立马来到 4S 店，想要讨个说法。如果他内容任何一个人就是事先告知我，不说33万、20万我都不得修。在这张 4S 店提供的明细单上可以看到，工时费总共8万多，配件费花了24万，加一块比买辆新车的钱还贵5万。车主小陈惊掉下巴，这辆车他都不想要了。而令他感到气愤的是， 4S 店根本没人跟他沟通一下，就擅自把车给修好了。小陈并不认可这天价修理费，事情发生后，他也曾问过别家的修理店，给出的报价最高也就15万，一般都是10万左右。问过其他的几家大型的修理店，这种车身维修费用下来的话，一般就是10来万块钱，不会超过15万。而 4S 店却表示，这都是正常价格。他们给出的解释是，小陈的车是进口的，一样配件就得几千上万块，而且在定损时，有些问题可能当时并没有发现，在维修的过程中才真正看到，这才演变成现在这样。它整个过程的话，它一个实物车，而且是进口车每一样配件就可能是几千上万，晓得吗？因为它在定损的时候，最初车子没有修复的时候，可能有些问题你是发现不了的，最后就发生要补丁噻。小陈说，4S 店维修期间半年都没个消息，也没有与他取得沟通。要是他知道这情况，肯定不会继续维修了，会直接向保险公司申请报废。报废车子还能收到赔偿。新车和维修车差不多的价格，谁还会选择维修车呢？这事傻子都会选。你想我车子买才买成28万，修都修了33万多，他不告知我的情况下，他把车子给我修了，那么已经造成既成事实，修理了以后，我是不是就只能接受这个现实了？女子花28万买的车，维修费居然高达33万，车主觉得这事很荒唐，4S 店也没跟自己沟通，就私自把他的车给修了，这钱他肯定不会给，而 4S 店没办法，也退了一步，表示小陈只需支付24万就可以了。但小陈对此仍旧表示不满，如果向保险公司申请报废，自己都能拿着补偿去买台新车了，又何苦交24万要一台修过的？一边是维修车，一边是新车，傻子都知道选哪个。车子如果说是要修20多万哈，我是不是可以向保险公司申请报废？报废了我还可以赔我个保险公司他赔我个新车的价格啊，然后我剩下的车子、我的残值还有发动机没伤到，我的还有9万块钱嘛，我是不是可以买个新车啊？4S 店的售后经理表示，这都已经是很简单晓得吧？你如果是比较普通维修的是早的事情，因为这签这个授权书就是默认就是维修。原来当初在店里小陈签的那份授权书，就是默认同意 4S 店进行修理的，而且这车到底是否达到报废标准，并不是小陈能说了算的，要由保险公司派人来鉴定。但对于这个解释，小陈表示自己无法接受，如果没有继续协商的可能，那他将会走法律途径，维护自己的权益。确实这维修的钱都能买一台新的，换谁也接受不了，倒不如干脆直接买新的。不知道各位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